缅甸是中国的邻国，如今与中国交流密切，特别是云南等地，双方之间相邻。近日，缅甸被推上热搜，缅北地区的诈骗案件屡屡发生。据统计，缅北一年诈骗2万亿元，不仅给受害人造成财产损失，更严重的损害了国家安全和社会稳定。缅甸是个什么样的国家呢？为什么会盛行诈骗？跨过时间，感知历史的温度。这里是妙文史，欢迎订阅观看。经济贫困，缅甸是一个经济相对贫困的国家，大量的人口生活在贫困线以下，这种经济压力使得一些人转向不法手段，寻找迅速获取财富的途径，其中包括参与诈骗活动。缺乏教育，教育水平直接关系到一个国家的发展水平。在缅甸，由于历史原因和内部冲突，教育资源相对匮乏，部分人口因为缺乏相关知识，容易成为网络诈骗的受害者，也有人因为经济问题选择从事欺诈行为。网络技术滞后，相较于一些发达国家，缅甸的网络技术相对滞后，这造成了一些网络犯罪分子难以被追踪和打击，提高了从事网络诈骗的难度。社会不稳定，缅甸长期以来饱受内部冲突的影响，社会不稳定成为滋生犯罪的温床，这种不稳定的社会环境为一些犯罪分子提供了藏身之地，使得执法部门难以有效打击犯罪活动。缺乏监管，与一些发达国家相比，缅甸的监管体系相对薄弱，一些不法分子可以通过漏洞逃避法律的制裁，使得打击犯罪变得更加困难。文化差异，文化差异也是一个导致诈骗问题的因素。一些犯罪分子可能利用社会上的信任关系，通过社交工程等手段进行诈骗，而这与缅甸社会的一些传统特点有关。国际合作不足，网络诈骗通常涉及跨境犯罪，需要国际合作来共同打击。然而，由于一系列原因，包括政治因素和国际合作机制的不足，导致缅甸在这方面的合作相对薄弱。然而，你们知道曾经的缅甸有多牛吗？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巅峰时期的缅甸，如果不是走错路，侵略正值巅峰期的清朝，很有可能统一东南亚。古代缅甸的国力相当强大，尤其是在18世纪，绝对是称霸东南亚的强大国家。强大到什么程度？18世纪的缅甸通过战争，把强大的邻国泰国纳入自己的版图，与此同时还打败了中国大清王朝。根据确切考证，缅甸在公元一世纪就出现很多君主制国家。公元1044年，缅甸境内的蒲甘王朝国王阿奴律陀通过战争灭掉了周边所有国家，实现缅甸历史第一次统一，疆域大致是今天缅甸全境。从此，缅甸作为一个统一国家诞生。缅甸实现统一后，先后经历了蒲甘王朝、阿瓦王朝、博古王朝、东域王朝、贡榜王朝等多个朝代统治，直到公元1885年被大英帝国征服，从此缅甸变成了大英帝国的殖民地，直到二战结束后才脱离英国独立。缅甸历史上的所有朝代当中，以最后一个朝代贡榜王朝最为强大。18世纪初，一个叫雍吉牙的缅甸人横空出世，他出身地方豪族，因为不满东域王朝统治黑暗而聚众起义，他的军队师出有名且顺应民心，因此壮大得很快。公元1752年，雍吉牙发动对东域王朝的决战，成功攻占东域王朝国都东域，灭掉了东域王朝。同年，雍吉牙正式登基称王，建立缅甸历史最后一个且最强大的朝代，因定都贡榜而史称贡榜王朝，正式国号缅甸。缅甸人生性强悍，历朝历代都没有停止过开疆拓土，贡榜王朝也不例外。雍吉牙建立贡榜王朝后，趁着国力盛极一时，发动对邻国泰国的侵略战争。泰国自公元1238年形成独立国家，比缅甸稍晚200年左右，先后经历了素可泰王朝、阿瑜陀耶王朝、吞武里王朝以及至今健在的曼谷王朝。所有朝代都以国都名字来命名，正式国号都是暹罗，这点跟缅甸朝代一样。直到公元1939年改国号泰国，贡榜王朝入侵泰国时，统治泰国的朝代是阿瑜陀耶王朝。缅甸和泰国都是当时东南亚的强国，可以说是棋逢敌手，双方的侵略与反侵略进行得相当激烈。战争进行到贡榜王朝第三代国王开国国王雍吉牙的次子、第二代国王囊陀基的二弟孟博建分晓。公元1767年，孟博发动决战，攻占阿瑜陀耶王朝国都阿瑜陀耶，成功灭掉阿瑜陀耶王朝，征服了泰国全境。这是古代缅甸国力最强大、疆域最辽阔的时期。缅甸入侵泰国的同时，
也入侵中国云南，挑起中国和缅甸的边境战争。当时统治中国的大清王朝不能容忍天朝上国被边陲小国入侵，因此乾隆皇帝派大军反击缅甸，史称清缅战争。不要以为大清王朝对共保王朝是压倒性胜利，相反，共保王朝在战场上多次击败大清王朝。清缅战争令大清王朝付出很大的伤亡代价，缅甸共保王朝在灭掉泰国阿瑜陀耶王朝的同时还能打败中国大清王朝，不得不说极其强大。当缅甸把泰国纳入版图之后，就倾尽国力打清缅战争，因此给了泰国人反击缅甸人的机会。达信是中国人与泰国人所生的后裔，就在泰国出生和长大，是阿瑜陀耶王朝的将领。当泰国被缅甸侵占后，他领导泰国人坚持反击缅甸人。由于缅甸主力都在打清缅战争，因此无力消灭达信及其军队。最终在公元1769年，达信领导泰国人把所有缅甸人赶出泰国，光复了泰国全境。同年达信登基称王，建立吞武里王朝。也是在同一年，清缅战争有了最终结果，双方议和收场，缅甸共保王朝形式上成为大清王朝的藩属国。从此以后，缅甸共保王朝再也无力染指泰国，其极盛时期结束。曾经国力强大的缅甸没有再出现，还一度沦为大英帝国的殖民地。直到今天，缅甸综合来说还是个国力弱小的国家。缅甸是一个历史悠久的国家，在一万年前就有旧石器时代晚期的人类在缅甸地区活动，与中国文明同样可以追溯到5000年前。只不过与中国不同的是，缅甸文明中间出现过断层，而中国没有出现过断层。中国早在公元前230年就被秦始皇实现统一，包括文字与度量衡等，这是中国传承不曾断绝的重要因素之一。像秦始皇这般的人物毕竟是少的，缅甸在1044年才由蒲甘王朝完成一统。到了1297年的时候，不幸遇到横扫亚欧大陆的元朝，在蒙古大军的铁蹄之下，蒲甘王朝逐渐分裂，随后衰亡。由于元朝善于攻城夺地，并不适合管理，在掠夺一番后就走人了。尽管此时的缅甸分裂成众多小国，这给了缅甸有了喘息的机会。1531年，缅甸东渝王朝统一缅甸全境，是缅甸最强盛的一个王朝。他们四处扩张，征服他们在东南亚地区最大的对手暹罗。后来他们逐步对外征战，甚至将南亚地区的印度也都收拾了一顿，除了国家印度尼西亚这种海岛国家之外，几乎将整个东南亚地区的国家打了一遍，足以可见当时东域王朝的强大。多场胜利之后，缅甸信心大增，他们决定把手伸向强大的中国。缅甸曾经是明朝的藩属国，东域王朝在弱小时期也曾向明朝进贡过，但是到了16世纪50年代，缅甸北上入侵中国云南，此时是明朝嘉靖末期。虽然此时的明朝已经出现衰败，不再有巅峰战力，但即便如此，战力依然强悍。这场仗打了数十年，后来万历皇帝上位，双方还在征战之中，最终以明朝战败，丧失了原来在缅北拥有的大片领土而结束。只不过缅甸也因为长期的征战，劳民伤财，导致各地纷纷爆发起义。1752年，孟族军队占领东域王朝首都阿瓦，结束东域王朝的统治。东域王朝灭亡后，缅甸共保王朝成立。在1762年冬天，缅甸共保王朝入侵中国云南普洱地区，只不过这步棋他们却是走错了，什么时候不好，偏偏选择清王朝最强盛的乾隆时期。面对缅甸的入侵，乾隆皇帝进行自卫反击，双方交战了七年，最终因为缅甸后方的供给不足，主动向清王朝求和，在1769年11月16日双方签订停战协议而收场。虽然结局是清朝取得缅甸的臣服，但是清朝也无镇压缅甸的能力，并且清朝的战死人数为14000余人，这个数量要远远大于缅甸战死的人数，因此缅甸只是退兵，而清朝也损失惨重。从某种意义上讲，作为入侵方的缅甸在这次战役中也是胜利的。而共保王朝也是一个不安分的主，在短暂的休养之后又开始四处征战，多次入侵泰国以及印度边界，占领印度东北部的曼尼普尔王国和中南半岛中部的老挝。此时的印度已经被英国殖民，英国联合共保西边的阿拉干王朝共同向缅甸进攻，最终共保王朝灭亡，成为殖民地。如果他们以稳健的姿态在东南亚扩充势力，以当时的战力以及其他国家的实力，
绝对能够统一东南亚地区，然而他们却不开眼地想要进攻中国，最终为他们的好战而付出惨重代价。上世纪40年代，他凭借先天条件和巨额赔款成为了亚洲最富有的国家之一，另一个是菲律宾。然而好景不长，这样富裕的生活在二战后开始戛然而止。二战后的世界格局经历了一次大洗牌，世界发展迎来了一个相对和平稳定的大环境。经历过战争的缅甸虽然元气大伤，但毕竟继承了英国留下的基础设施和经济体系，基础较为完善的情况下，再加上先天资源的富饶，按道理完全可以趁着独立后难得的发展机会快速恢复经济。再加上本身地理位置优越，海岸线漫长，具备建设优良港口的条件，想要东山再起也不过是时间问题。跨过时间感知历史的温度，这里是妙文史，欢迎订阅观看。